准前，真侪阮的快乐，真侪阮的愿望，真侪阮的呼召。感谢基督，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咱过2礼拜就要来解选中集。咱的教会服侍当中，事实毋是只干那限伫长老甲执事。咱顶2礼拜已经有讲起，咱教会若是认真甲算那甲算，就是讲你拢有咧参加服侍逐项的岗位，咱教会至少有2/3的人咧服侍，2/3服侍。总是咱长老教会，因为用中集会、小会，成做咱一个教会组织的核心，所以咱用中集受选，成做咱一个服侍主的一个模范。所以这2礼拜，牧师就是用这个经文，搁一遍要甲这个受选的中集3方面的详时，嘛是甲咱每一个欢喜受呼召，要参与伫服侍主的行列的兄弟同款，大家互相来学习3面的。今日咱要分享的经节，一个主题叫做上帝奇妙的选召。奇妙的意思就是讲，伫人来看，安尼平素无味，但是当上帝敬落的时阵，咱发现讲伊的奥妙，从伊的选召是遐尼奇妙安尼。咱要通过士师记这段经文来看基甸来受呼召，基甸来受呼召。上帝选召基甸，士师记第6章的所在，咱知影以色列百姓进入到迦南地，摩西佮约书亚拢已经离开，因就无一个真明显的领袖。抑个当因进入到迦南地，咱看见约书亚的后壁段所记载，因为当地已经有迦南人，这个所在已经有百姓伫遐，大家做伙生活起去，难免产生这个温怨。因就遭受到真多的攻击。圣经有记载讲，基甸的时代，因面对着当地的对敌，就是米甸人，一个是基甸，一个是米甸。这段经文，互咱有一个真重要的学习，就是上帝选召基甸啦。咱兄弟，你若有闲，会当好好甲这个基甸的故事，对于受召到伊后来做士师，咱会当好好来甲伊读、甲研究。咱今日引用的这段是基甸受呼召迄个场景就对啦但是上帝派天使来甲基甸显现。咱知影讲迄个故事的背景，咱也注意现圣经基甸因迄个时阵，米甸人已经在攻击伫迄个所在，才以色列百姓真惊，因为米甸人真歹，真勇。所以圣经记载讲，基甸无胆无胆，讲秘伫一个山洞内底，秘伫一个窟的内底咧拍马，都要食3顿无面粉通好食，阁惊讲伫外口广场咧拍马，会互米甸人来抢所以就秘伫迄个山洞窟的内底，安尼表示米甸嘛是甲一般的百姓来讲，就是一个普通人，因足惊米甸人来攻击。但是竟然上帝找天使甲基甸显现，甲伊讲一句讲：勇敢的壮士上主甲你同在。哇！这个听到壮士这个基甸听到伊个，甲安尼鸡母皮拢起起来，因为讲我著秘伫遮，你讲我是勇士安尼白话字的圣经安尼讲，上主的使者对基甸显现，对伊讲：强猛的这勇士，上主甲你伫地。这是上帝选过。甲基甸当时的表现，甲伊的身份看起来，甲像有点仔无共款到底是勇士，还是软正的人？介在迄句话，上主甲你同在。这同在会实现无？就是看基甸的表现第二，基甸的表现大声是有那真软正，
伊行兄，第13节有表达出伊的行兄，基甸就是埋怨上帝，讲啊，你讲到阮同在也无影，你讲到我同在，阮就是拄着较艰苦啊，阮捌米伫遮，啊，遭遇不幸，啊，佫甲即个天使埋怨讲吼，啊，你毋是讲阮的祖先，恁安怎甲保护经过出埃及，经过旷野吼，啊，行足侪神迹奇事，啊，我哪会拢无看到吼，因佫咧埋怨啊，啊，表示讲伊是一个真性情的人啦。啊，无拄着天使惊甲，哪会佫加讲这？就表示讲伊心内吼，有那足郁卒，真苦痛啊，艰苦啊，连要食一顿饭都袂食一安尼吼，啊，埋怨讲神迹无出现安尼就对，啊，这是伫即个13节所记载。啊，伊佫甲上帝埋怨讲，上主放杀阮啦，甲阮交互米甸人的手。哇，上帝放杀！因为咱若对圣经的记载，是那史书一摆搁一摆出现呢，就是因为以色列百姓无照上帝的话嘛，无遵守主的教示嘛，啊，所以呢，上帝讲就甲因交伫米甸人的手，表示这上帝稳准的哦。以色列人你无乖，你无尊叹，你无敬畏上帝，啊，你搁去拜偶像，违背对路，遐尼些话，米甸人是甚物人呢？顶礼拜发生的以亚冲突啦，咱若甲看起来吼，这个故事伫主前1000多年前就发生啊呢。因为有人咧研究讲，这米甸人就是事实，就是今仔日巴勒斯坦人的祖先啦。啊，所以你看，元首2、3千冬未煞，迄实是有哪？有时我咧想讲吼，这个世界历史吼。像因即个世仇，就是讲世界元首安尼啊，遐侪清冬要伫咧吼，迄嘛是真奇怪的事啦。我想讲，这有上帝的意思。你毋知影？伫即历史吼，迄两个民族冤家啊元首吼，迄毋是干那以色列人甲巴勒斯坦人尔。但最后有一个结局，安怎呢？啊，都即国甲迄国灭去啊，拢无人讲。坐正去啊！啊，就全啊无人去啊，拢即个阮个啊。咱注意看中国的历史吼，咱无定咧看啊，什么，迄个五胡乱华有无吼？啊，西凉啦，吼啊，北平的啦，东平的啦，西南的啦，遐百姓真拢无去啊。啊，若因了伫咧，就像今仔日安尼啊，巴勒斯坦人吼啊，甲以色列人战袂煞，啊，两个民族拢讲，即个地是阮的圣地啊！啊，你要拜耶和华，阮要拜阿拉，吼！啊，恁有圣殿啊，阮嘛有清真寺啊！啊，到顶礼拜还咧战，啊，佫战愈厉害，武器愈发达啦！我是感觉讲，上帝吼，就是调讲吼，即两个民族拢袂消灭，啊，要看看恁有一天会当和平无啦？啊，无你啊看，南美洲有足侪民族。当时欧洲的遐个殖民地有无？西班牙、葡萄牙遐个人去吼，啊，真侪民族拢消失去啊。美国嘛是共款，印第安人较早是美国的主人呢，啊，你都英国人、法国人一个去，啊，印第安人就消失去啊。啊，毋过奇怪，以色列人足勇足歹，但是巴勒斯坦人嘛毋惊，啊，佫生愈侪。这我想上帝有特别的意思啦，互世间人知影讲吼，啊人强欺弱，歹对歹吼，无一定会成功。若无有遵照上帝的教示吼，啊，你着世界冤家去，一代一代冤的就对啦。啊，这是咱题外话，看见讲基甸因当时拄着的状况，你若甲想，甲今仔日拄着要差不多啦。若毋是你拍我，就是我拍你安尼。啊，基甸呢有即个软弱的回应，吼，软弱的回应。伊软弱回应啦，主啊，我要怎样解救以色列的百姓呢？我属于玛拿西族上弱的种族，我是阮家内上无重要的，吼。上帝一直甲讲，上帝使者讲，你爱做勇士啦，你要救以色列人啦。啊，毋过即个基甸都遐尼软弱啊，伊都无法度吼。白话字圣经讲，主啊，我哪有法度解救以色列啦？
阮的宗族是马拉西支派中间上卑微的，我是阮兜上细的，有影？伊都安尼讲，也毋是无理啦吼。啊，兄弟姊妹，即款的回应，咱看见后来基甸安那回应啊上帝吼，后壁佫有故事哦，你有闲去佫甲看落去。但是咱只敢看到即段经文所讲的，就是上帝悠然呼召基甸。咱兄弟姊妹，伫较有一个感觉讲，某咪兄、某咪姐，你来做这好无？讲啊，毋通啦，我袂晓的啦。啊，我讲话袂顺啦，吼，啊，我徛去台顶皮皮抓啦，吼，啊，要做这我袂晓的啦。啊，上帝讲啊，互你对，就是你，就是你。啊，你要亲像基甸安尼无？安尼尔，差伫遮，吼。基甸嘛是讲我上弱的啊，阮兜上细的啊，吼。但上帝有缘，因为这上气力在你主啦。是你要认主的气力，还是要认你家己的气力，都差伫遮尔。啊，所以上帝应允讲，你要尽你上大的气力解救以色列百姓脱离米甸人，我要亲自差派你去14节。我一定甲你同在，你要拍米甸人，亲像拍一人共款。吼，第二咱读会较顺。上主对基甸讲：你着用你的气力去解救以色列人脱离米甸人的手。我现在就差派你去。我现在就差派你去。一个已经伫主的面前讲啊，我都这也袂，迄也袂，我上足的，也无世面，也无资源，吼，也无人脉。讲上帝讲，我要找你去。上主对伊讲：我要甲你同在。这句是关键。有主的同在，你要拍米甸人，亲像拍一个人共款。啊，这是咱用基甸的故事，要互咱在座兄弟姊妹来分享啦吼。你常常当你有一个任务到的时，你拢会想讲，这个到底我会堪接无？我有法度无？我有经验无？我有能力无？啊，我准备好未？安尼。但是咱拢无想讲。啊，若有主同在啊，毋免惊啦。即句话差伫遮。啊，所以我要勉励兄弟姊妹，咱若确实啊，伫咧服侍中间有人招呼你，有时是透过某咪一个兄弟、某咪一个长级，也是讲用牧师甲你招，你来想讲，即个毋是即个人招我，是上帝要招我。到底我是要学米甸讲，我这也袂，迄也袂，我是软弱的，还是讲埋怨讲上帝，你若无甲阮同在，害阮安怎？还是讲？上帝讲：我要找你去，我要甲你同在。啊，这是咱每一个基督徒、每一个做门徒的人，一生咧面对你服侍主的一个操练就对啦。这就是一个操练。有的人是功夫学啊足好，啊，就无爱做；有的人是还未准备好，上帝讲你来做安尼。啊，这是主奇妙的选调。当时间到，啊，就是你的机会啊。你是不是要反应？互主所差派？咱若看圣经，其实咱是用基甸做例啦吼。事实上帝选调领袖的模式吼，有遮尔多的特色啊。咱世间人看起来，改成毋是照人的想法，毋过上帝选择的方式是安尼。大先吼，上帝用主耶稣，伊的独生囝来到世间做模范啦，吼，做模范。耶稣的典范是安怎？圣经老早就有言讲，伊伫耶和华面前成长，亲像剪纸的芽吼，出伫大地。讲伊无假成美容啦，这是中文的吼，就是讲伊吼无啥物好面貌通互人看啦，看起来吼外表也无通外尔啊，安尼成功就对啦，互咱看的。啊，讲嘛无啥物美貌互咱欣赏。伊咧有言，这位弥赛亚是安尼。毋是一个安尼讲，哇，玉树临风啦，吼，哇，安尼风流倜傥啦，什物飘撇啦，无啦，就是一个无假成美容。咱若台语会较顺，伊讲上主互伊的仆人，亲像新的燕步出来，亲像军队大地发出来。伊无好形状，无威仪通吸引咱，嘛无好看的外貌，互咱通羡慕。啊，耶稣就安尼啊。咱还阁有啥物通好讲？谦卑，家己软弱，家己卑微无啦。耶稣就是用这个形象出现吼。啊，第二项，
嘛有记载着耶稣，伊讲伊不如上帝的形象，却无坚持家己甲上帝同等，反倒转看无家己，取奴仆的形象，成做人的样式。腓立比书2章所记载，台湾话讲，伊原不如上帝的身份，却无滥用甲上帝平等的地位。伊反倒拼空家己，取奴仆的身份，出世甲人同款，用人的形体出现。安尼，咱人看起讲上帝对冤起头找掉伊的即个找用伊的百姓，已经伫耶稣的身上，已经互咱一个典范吼，就是一个模式就对啦。毋是用人所看的吼，毋是用人所看的迄款标准，是呢，伊要显明上帝的气力、上帝的能力、上帝的应允。要互无变有，互歹变水，互弱变强，互无可能的事变才有可能。耶稣成做梦。咱若搁看其他的选调吼，这故事咱拢真熟，我就甲大过。上帝咧选调这的领袖，亲像选摩西啦。甲基甸要类似哦吼，即则圣经才有讲起。出来记4章10节到12节讲，摩西对上主讲：“我的主啊，我毋是够讲话的人。你甲你的仆人讲话了吼，嘛是安尼啦。我是喙齿敦的人，遐尼即话，你有感觉足熟悉无？吼，摩西讲的话，就是你咧讲的啦。咱逐人拢会安尼应嘛，敢毋是？然后上主对伊讲：什么人互人口才啊？什么人互人袂讲话啊？袂听见？”目金也是失明啊，兼毋是我上主。意思讲上主、上帝，咧互人能力是主权在你主，毋是你家己认为的，吼，毋是你家己认为的，是上帝。上担你着去，我要xử理什么？xử理口才。你讲你袂讲话，我就互你会讲，吼。你无力通领导，我就互你有力通领导。而且要教你讲你着讲的话，这是摩西受敬。咱知后来伊就是甲阿伦无吼，做伙去到即个埃及的王宫，甲法老对战啊。一个伫旷野过洋40冬的人，上帝啥要选你？咱会看见讲，迄个鬼子啦吼，迄个鬼只实在是足特殊、足奇妙。即个来人称呼讲，上帝奇妙啦，要用即款的人，差不多互伊讲，安尼靠我是无可能，但只有靠上帝，无法度啊！你靠家己都，逐项拢无啊。基甸是安尼，摩西是安尼。咱搁看大卫，上帝选了大卫吼，伊找撒母耳去找大卫因亚西这囝，一个高强大汉，烟头搁人讲。面红吼，安尼红高赤齿吼，大家拢是人才就对啦吼。但是呢，撒母耳上卷16章7节吼，讲上主甲撒母耳讲，毋通看伊的外表，身材大汉。我敬的毋是即个哇，咱人的标准啊，选美标准，上帝拢讲无及格，吼是要选这个什么？咱咧无迄什么大力勇士吼，迄肌肉吼，安尼足大粒的迄啊！上帝讲，这都毋是我要敬的。上主得看无像人咧看，人看什么？人看外表，上主看什么？上主看内心。这是上帝选调的模式。所以，伫信仰上，伫教会传福音，伫教会的服侍，你若看到上帝安尼敬，你就知影讲上帝有一个伊的线路就对啦吼。咱搁较清楚是上帝主要所选门徒啦，主要所选门徒。咱看一个例吼，马太福音4章18节到20节，讲耶稣伫加利利湖边伫行的时，看到2个兄弟。叫做彼得的西门，甲伊的小弟安德烈，咱拢真熟吼。因为创啥？伫湖里底拍网，因为因是掠鱼的。好，
耶稣四过吹，四过洗来海边，看到一两个咧掠鱼的。你甲想讲，即两个甲后来做门徒有啥物关系啊？要安怎比拼？也无经过考试，也无经过迄个面谈，吼，也无经过试看你到底你学历偌悬，吼，你口才偌好，吼，啊，你的外形有偌水，啊，都掠鱼的啊，啊，掠鱼就是安尼闭手软的啊，裤扭起来啊，啊，规个臭臭味啊，鱼仔味啊，海水味啊，兄弟姊妹，咱通看见遮个事。耶稣安那讲，伊对因讲：内底我要互恁得着人，亲像掠鱼的得着鱼。兄弟姊妹，这是耶稣选择的模式，甲上帝伫选人拢相共哦。重要关键第20节讲，因随时甲望放咧去对耶稣。撒母耳在对亚西讲话是讲，上帝无看外表，是看人的内心。这个所在，耶稣甲因招，恁两个讨海人。我想这个讨海人吼，掠鱼人也无想讲耶稣招因要创啥吼。啊，我着要互恁得着人亲像鱼，啊，伊就对伊啊。啊，你什么意思？是你有心无？愿意互主找欠无啦？啊，所以咱搁倒转来看第2段经文，保罗的见证吼。伫迄《以弗所书》3章第7节甲第8节，讲上帝赐了特别的恩赐，照伊的大权能运作，赐予我做这个福音的仆人。这是保罗伫《以弗所书》家己所做的见证。伊讲上帝赐恩赐予我，伊的大权能运作予我，我才有气力通做福音的仆人。表示伊嘛是经历到上帝的同在甲大权能。毋是我有迄个会堪职啦吼，会堪职做福音的奴仆，是因为上帝的权能。第二，保罗自认为家己所信是所有的信徒中间上微不足道的，但是上帝赐予这个特权。即句话真明显吼，因为基甸嘛讲啊，我是阮即个家族啊中间上微细的啊，吼，微不足道的啊。啊，保罗嘛是家己认为安尼呢。啊，进前咱咧读的保罗家己见证嘛是拢讲安尼，讲万人中我是最亏啊，我是第一歹的啊。啊，这拢是上帝敬人的特色，主耶稣敬人的特色。但是呢，保罗伊得到这个荣耀的职分，因为家己知影一无所有嘛，家己知影家己能力无有任何会堪伫夸口之啊，所以我只有靠主。伊上帝予我这个恩典。啊，我无做，哪会使？安尼就亏欠啊！啊，所以保罗得到这个荣耀的职分，就是甲基督迄个无限丰富的福音来传给外邦人。就是人伫迄个极限完全不足的时阵，上帝听你，要呼召你，要叫你来做，然后我就欢喜幸福。吼，耶稣的学生彼得、安德烈，因就放落网来对主。基甸吼，甲天使如足久啊吼，啊，佫试讲吼，啊，这百姓，这军事啦，要啉水都爱用像咧狗爬式的，也是讲用芳水的啦，啊，试一大堆啦。但是到尾嘛是佛上幸福要互主找见吼，兄弟姊妹，用这的经节，圣经互主找用的主所选调的领袖。今仔日要甲咱在座所有服侍同工，要受选做中职的，也是咱伫小组内底的侍奉，伫团队侍奉团队内底的侍奉，要三甲互相勉励。今仔日上帝有缘共款，在呼召今仔日的领袖，我要用30经节三甲勉励，讲啊，上帝的呼召，伊所要找见领袖是甚物款的模式啦？吼，第一。就是咱每一个人哦，我想这个毋是咧讲中进啦，是你我大家。咱现在咧推动这个幸福小组，哦，这组吼，大家安尼，哦，安尼足拼势就对啦，用尽办法要传福音吼。是每一个人拢受差遣啦，毋是干啦，因为咱就是门徒，无有一个你初信嘛是门徒，啊
信主久久啊吼，已经年纪大嘛是问道呢。主耶稣讲：恁爱去，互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爸囝圣神的名，甲因行洗礼。伊也无讲夏牧师你爱去，吼，也是某某长老爱去。伊讲你们啊，你们是全部的人嘛。台湾话讲，所以恁着去招万民来做门徒，甲因洗礼，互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啊，这是你我大家拢受车见的。当然用无共款的方式咧传福音啦。有的人吼足够安尼陪伴人，啊，就因传讲来哦，缀我来教会，也是讲有困难去甲协助，伊感受到你基督徒的香味，啊，伊就来信主。有的人是家庭内底，为讲新妇啦、囝婿啦，吼，啊，是大是细啦，你用这个方式甲因传人信主，这嘛是足优秀、足好的啦。啊，咱教会想讲，一群人做伙来用幸福小组来团圆，嘛是真好。啊，咱过来过来是咱这个感恩节，吼圣诞节，咱就招一个叫做福音大会嘛，迄就是一厝的100个幸福小组嘛，吼。啊，当然嘛有兄弟你足骨力，去人兜行，去人兜坐，吼，啊去甲遮亲情50交陪，也是好朋友交陪，甲伊讲信耶稣真好，这拢是传福音的方式，但是伊讲的对象是所有的百姓，所有的兄弟姊妹，你拢有这个福分，也是讲你有这个任务，恁着去招万百姓。所以每一个人有比万心要受主呼召，我是毋是欢喜，互主差遣啊，诚做福音的车使去招人来洗礼，归入主的性命，就像保罗讲，我做福音的车使同款。第二项，请会记得，无论是摩西，无论是基甸，无论是大卫，也是这门徒，上帝的快乐同在，才是咱互伊采用上大的瓦靠就对啦。啊，咱拄有讲，我家己就逐项拢无啊，讲这拢迄拢无，但是主同在，基甸要做勇士，啊，摩西要有口才，啊，大卫要做勇士去拍倒这个非利士人，所以用这个经节，成做咱一个奉车的一个标准，即讲一个规律就对啦，就是上帝对约书亚所讲的话，讲你着刚强壮胆，唔免惊，唔免惊吓，因为你无论往倒位去，耶和华你的上帝要甲你同在。譬如圣经讲，我命令你着勇敢壮胆，唔通惊，唔通软，因为你无论去倒位，上主你的上帝一定甲你同在。兄弟姊妹，咱才会受选做中级的，咱知影讲，因为是选举，选举就是有人当选，有人无当选。但是你若想讲我选着足阳光吼，我选无着足无民主，你都唔通安尼想，因为这是上帝的选择，毋是人啦。所以我无选着，表示讲上帝可能要用你伫别位，因为咱逐个人拢有份啦，只不过是讲有人做这个工课，有人做迄个工课。有时是这个时机，你适合做长老、做执事；有的是讲这个时机可能我还未上帝还无稳准，所以我要来做别项。毋是讲有选着才做，无选着就无爱做，吼，毋是安尼。因为拄则有讲，你着去招万百姓来受洗礼，甲因行洗，互因归入主的性命嘛。所以每一个人拢有福分，只是讲你无共款的位咧服侍主。咱每一个兄弟，包括这受选的中职，请你学习以赛亚这句话。以赛亚第6章第8节讲：我听见主的声音讲，我会当找见啥人呢？什么人会当为着阮去呢？我讲，我伫遮，请找见我。白话这圣经安尼，当以赛亚看见天使临到，伊伫迄个所在，伊嘛是足谦卑讲我实在是足有为拉山嘛，我伫这个是伫有为拉山的，是足毋敢见主的。但是当主差遣讲你爱去的时阵，伊就安尼讲了后，我听见主的声讲，我通找啥人？
啥人要为着阮去，我就讲，我伫遮，请找我。我伫遮，请找我。各位兄弟姊妹，有人咧讲教会到底是偌侪人才是复兴啦吼？到底这间教会，互人称作讲是一个复兴的教会，是个上帝同在的教会。那牧师的标准甲理解是讲，这间的教会有偌侪人欢喜讲，主啊，我伫遮，请找我。这间就是复兴的教会。若无有可能，这间教会哦，闹热啊哦，下客客哦，大家伫咧所在欢欢喜喜，快乐啉食，快乐做伙，但是无人讲主啊，伫遮找我。迄只不过是外表的闹热啊，定啦。我期待咱兄弟姊妹，咱福阳教会经过这3冬的疫情吼，感谢主啦吼，咱无拍落去啦，慢慢吼，慢慢顶礼拜咱看见人数慢慢搁咧提高。我真期待讲安尼，久剩过这冬，咱当经过遐疫情的打击，咱能够恢复起来。真正像今仔日咱所学习的上帝奇妙的选调，这经文有多一句话感动着你，你就是讲主啊，我伫遮，请找我。咱毋茫讲搁剩2冬的时间，咱要迎至50周年。毋茫咱福阳教会兄弟，无一人讲迄甲我无关系啦吼。迄是恁咧做，互恁做就好。是讲我有主同在，我要做大能的勇士。伫传福音，伫服侍主的工，伫教会大大小小、关关家家、起起落落，逐项我若有开力，我拢要欢喜。这间教会就是上帝所祝福的教会，这间教会是上帝同在的教会。因为若无上帝同在，你就袂当做勇士，敢毋是？若大家人欢喜做，勇士都拢伫遮。感谢主，我相信咱福阳教会，的确有济兄弟姊妹拢欢喜顺服，欢喜尊叹，亲像圣经以赛亚听见讲，我通找什么人，啥人为着阮去，我就讲我伫遮，请找我。咱为着这会要受选做中级的同工来台岛。小等下，伫咧报告的时阵吼，我要请第2批啦吼。咱顶礼拜有介绍其中会当出色的长老接受候选人。小等下阁有第2批，伫咱奉献了后要报告，议员到头前吼，互咱来熟悉你。毋是讲熟悉你，毋是要品头论足啦，是讲要为你祈祷安尼吼。咱要来吟首圣诗来做功德。